很漂亮的花，对吧？就像它一样，我总是将它带在身边，这会让我想起它的模样，它的笑容，它对所有人的爱。欢迎，可爱的观众，现在站在各位面前的是百年难遇的天才，本世纪最伟大的魔术师。艾波尼亚妈妈说，那些消失了的人都变成了星星在保护我，但我不想被大家保护，我也想和大家一样